千万不能浪费了本大圣的血。每一个成功的女人背后都会有一个默默付出的男人，那个人就是我。孙大人，您看看还吃点什么？啊，今天的五花肉特别好吃。算了，我今天不小心害死一位姑娘，我心里特别的内疚，所以呢，我决定只吃素。没想到孙大人如此重情重义，真是我们青衣楼姑娘的福气。啊，我现在把肉都撤下去。别，这撤什么呀？我说吃素，我只吃2个时辰的素，所以呢，你先放在这儿，我过一会儿再吃。还有，姑娘呢？啊，我马上去找。好。这么快？孙大人，楼下有一位姑娘，杀气腾腾，点名要找孙悟空，而且这浑身都是伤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难道是这真孙悟空的仇家找上？哎，姑娘不要吵，我马上去找。我告诉你啊，如果他有什么3长2短，我把你们一个个都杀了。好，我马上去找，我马上去。去啊！你干嘛？你是谁派来的？为什么要跟着我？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因为我喜欢你。去啊！告诉你。大圣，你哭了？怎么可能？我是那种会哭的人，我这叫感动。没想到是自己送上门来。这个就是我要引荐给你的姑娘。青霞，你终于来了呀！悟空，悟空，太好了，我终于见到你了。哎，你知道吗？那群山上他们有捆仙绳，我以为你死定了，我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不过，看到你安然无恙，不愧是齐天大圣孙悟空。你怎么了？为什么把自己搞成这个样子？嗨，那群山妖用捆仙绳把我法力困住，然后就把我跌入悬崖，还好有一棵树拦住，不至于丢了性命。可是啊，我就只能靠自己一点一点爬上来，这磕磕碰碰的，不免受了点伤。哎，不过都是皮外伤，你不用担心。我只是担心你把自己搞成这个样，青衣楼该不要你。什么？其实她平常不是这个样，她还是很美的。希望老板娘不要介意。啊，怎么会？这一看就是位好姑娘。就是不知道这位姑娘愿不愿意？怎么可能不愿意呢？等会儿啊。你喜欢我对不对？你想跟我永远在一起对不对？可是我喜欢的人太多了，我只能把我喜欢的人都留在这个地方，也不用娶他们，随时随地就能见到他们。这样一来，我能够理解你的感受。不过你再好好想一想，这是唯一能够跟我在一起的办法。你杀了我吧，就像以前那样，至少我的心就可以不用再那么痛。
生，您是要伤透这位姑娘的心呐！这样年纪的姑娘，一旦寻了短见，寻短见。别冲动啊，青霞。你是谁啊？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啊，我呢是刚才来找孙悟空算账的，听到了他喊你的名字，又见他伤了你，所以我先放心不下。你要找他算什么账？因为他呀，一直拿着我的旗号坑蒙拐骗。啊，你应该听说过我的名字吧？我叫六耳猕猴。你就是六耳猕猴。对，我就是六耳猕猴。啊，青霞，我很担心你啊。可是孙悟空，他却一点都不担心我。孙悟空，不是，那只死猴子呀，他只不过是个混蛋。他呢，从小就是个小混混，不知道自己从哪里来，更不知道自己究竟要到哪里去，也不知道自己要做什么。没有父母管束，没有严师调教，不知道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。他之所以能走到今天这样，都是他咎由自取。所以，静霞，你不要太在意他了，好好过自己的生活吧。你好像对他很了解。哦，因为我应该是被他害得最惨的那一个。那你要报仇吗？我可能永远都报不了仇吧。那就好。昨天、今天、过去。到现在你还这么担心他？或许，他只是没有遇到那个对的人吧。从前直到现在。不行啊，你不可以这么想，你这个想法是非常的错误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要放弃他，甚至要恨他。他刚才已经跑了，你一定要追到他，并找到他，然后杀了他，替你和我报仇，好吗？在世上找到他，杀了他，报仇。对，你是个好姑娘，你要记住，即便有一天你不是为了杀了他，也要好好活下去。他说的有道理。好你个孙悟空，我恨你。孙悟空正在伺机作乱，去把这个妖猴拿下。是。佛祖啊，
我呢已经跟孙悟空聊过了，跟他讲了一些因果报应，也很认真地回答了他所有的问题。经过了3天3夜之后啊，他终于顿悟了，自己已经主动去天庭服罪了。金蝉子，你尚未开悟，性情慵懒又如此的蠢，还淳朴。你几时才能悟道晋升啊？佛祖啊，你又说一些弟子听不懂的话了，弟子愚钝了，你可不可以说得清楚明了一点呢？你说明了呢，我就明了；我明了呢，大家就肯定明了；大家明了呢，这2个小朋友也就明了，连他们都明了了。哎，过来。自己看。我说，玉皇大帝老儿斗不过，就找个臭和尚来当。我说我会回天庭请罪，他还真信了，真的是脑子不太伶俐。孙悟空，你触犯天条却不知悔改，你利用金蝉子心善加以欺骗。我本有心助你改邪归正，但没想到已经如此冥顽不灵。你们这些佛啊禅啊，能不能说点人话？不要老是唧唧歪歪、唧唧歪歪，跟个苍蝇一样。要么你们就找个厉害的出来跟我干一下，要么就立马滚回你们的天庭，别再来烦我。孙悟空，我佛慈悲，若你肯一心向善，我愿给你一条生路；若你执迷不悟，胡作非为，叫你不要唧唧歪歪，你听不懂啊！孙悟空，我再给你1日时间，若你仍坚持如此，我便做那个应战之人。你若赢了，我定教玉帝让位于你；你若输了，灰飞烟灭，永世不仇。孙悟空，这一共就2个人，你不用每句话开头都要叫我。好，明天见。就为了这么个玩意儿，费这么半天劲儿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破玩意儿，这是能找到我真心人的宝剑。是一把剑而已，怎么找真心人啊？就是糊弄你们这样的小女孩。哼，紫青宝剑告诉我，能拔出这把剑的人就是我的。真心人。请去永远回忆。那好吧，等我办完事儿了，我就一起陪你去找真心人。你这是？男人的事，女人少管。那等你忙完了，
去兴平湖找我。等你。我等你。看我配不配得上齐天大圣这个名号？孙悟空，我等你很久了，我今天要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听说你猖狂粗野，屡犯天规，要夺玉帝尊位是吗？常言道，皇帝轮流坐，明年到我家，你赶紧让玉帝老儿把位置给我让出来。你这猴精，有何本领敢占天宫圣境？我本领大了去了，懒得跟你讲。眼见而实，耳听为虚。听说你的筋斗云翻得很远，我不信。不信？不信我拿给你看。哎，且慢，我们打个赌。如果你一个筋斗云能翻出我的手掌心，我就让玉帝搬走，你去天宫里住。要是翻不出，就要接受天罚，你敢不敢赌？好啊，说话算数。不过，你能做得了玉帝的主？做的。行，不许反。一言为定。老头儿，你可看好了，俺老孙走了。天尽头也不过如此，放了5根大破柱子，也不知道是干什么，还没有花果山的竹子好看。老头儿，我这一去一回也没有多久，你看起来老了不少。我已经到了天尽头了，赶紧让玉帝老儿让出位置。孙悟空，你所谓的天尽头，可惜只不过是我的手指头。
有两下子，咱们认真比一下。孙悟空，我们定下规矩，愿赌服输，一记失败就当飞灰烟灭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手下留好啊！不要！金蝉子，你干什么？走开！不走啊！哎呀，佛祖啊，这个呢，就是你不对了。为什么呢？虽然说他想要做玉皇大帝呀，但是他不是还没做吗？这只是他的一个构想而已呀。你又没有证据证明他一定会去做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不如这样啊，你等他真的做了玉皇大帝之后，你再罚他也不迟啊。你觉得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哎，金蝉子，你始终都是如此心软。也罢，这也是你们的一段缘分。究竟如何处置，你自己与玉帝商量吧。阿弥陀佛。哎呀，你不要用这种态度来对我啊！我是来帮你的。虽然呢，我暂时从如来佛祖的手里把你拿了下来，但是啊，这不是长久之计，不如你还是跟我回去见玉帝，跟他好好聊一聊啊，聊一聊。聊我什么时候坐在玉皇大帝的位置上？越来越幽默了呀！不要生气啊！来，走啊，乖了，听话了啊！我不走。哎，这次真的不能由得你了，来，走了，来，走了。休息一下。哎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啊，为大家带来我的伏魔棍法的表演。不愧是我的意中人，我好幸福。我苦苦等了你那么久，你在这玩的挺嗨呀！你果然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看剑！紫霞，救命啊！我就在柴火旁边的空地上，救命啊！哎，不要送礼物了，救命！哎呀！跑都跑得那么帅，我好幸福啊！来陌陌用视频认识我，视频社交就在陌陌。OK。阿弥陀佛。还不快点给玉帝请安呢！本想借这个机会灭了妖猴，可是你，又是你！玉帝，你先不要生气嘛。世间众生都可以被拯救的，孙悟空也一样。其实都怪我，因为我没有感化得了他，所以呢，他才陷入了现在这般的境地。感化孙悟空呢，是我的任务，也是我的责任。现在人间呀，受魔界所乱，我愿意下凡取得真经，造福人间。你凭什么下凡取经？就你这样的，下凡走不了3里路，就又可以重新投胎了。我不怕。我有孙悟空，他本事很大的，他会保护我。给我死远点！玉帝，取经路上一路艰难险阻，相信一定可以度化孙悟空的。金蝉子所言，字字发自肺腑，一片苦心，令人感动。
我认为应该再给这个猴子一次机会，毕竟他才日月精华，从石头里蹦出来，从小没有父母的教导，难免步入歧途。今天既然有人主动承担起教化他的责任，这是好事。好吧，既然众卿家都同意，那朕就再给他一次机会。毕竟，给别人机会，就是给自己机会。来人！带他二人下去，下凡投胎。是。阿弥陀佛。启禀玉帝，妖猴孙悟空引发的乱局已经平定，众天兵天将也纷纷在做心理疏导，以增强他们继续捉拿妖怪的信心。如今就只差您亲自登记天书，以记录金蝉子和孙悟空下凡的日期。是急，快给朕呈上天书。是。玉帝，菩提老祖知道您在寿宴上被那妖猴扫了兴，特意为您自制了一封心墨，为您宽心。菩提果然有心啊。他也是希望您能偶尔扫扫他身上的晦气。据说他现在喝酒都能误喝成泻药。世间万物有因果，朕知道了，找个时间替他加些运气就是。不过，我要先把这个孙悟空给处置。怎么回事？玉帝，怎么了？没事，没事。啊！糟了，晚了500年。太白金星，朕考考你，这天书之上名字下边点一个点儿，是何意啊？这个玉帝考不住下官的，意思就是此人魂飞魄散，永不超生，就真的死了。你去把菩提给我找来，朕有事要跟他商量。是。这世间万物有因果，也怪不得朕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各位仙家呀，朕已经尽力了，有什么好事坏事，你们就一切随缘吧。这天书落笔不得悔改，这是朕当年定下的规矩。我当年真是太糊涂了，我怎么给自己挖了这么大一个坑啊？臣叩见玉帝。你过来，看看你这方墨是怎么回事。应该是最近比较倒霉，所以在制墨汁的时候，把这个千年树胶给混在泉水之中了。现在不是你倒霉，是我倒霉呀！此话怎讲？算了，
你赶快去做个占卜。朕预测最近会有些仙家遭遇不测，你提前做个防备也好啊。哎，是。哎，不过玉帝，刚才太白金星跟我说，您是要在我的浮萍之中加点运气，是吧？哼，不要得寸进尺。世间万物阴阳平衡，有得有失，我不再给你加点霉气就不错了。下去吧。是。不过是处置一个妖怪，何必您亲自独行？你刚才派人来说，这只妖怪为什么会被处以极刑？他冒充孙悟空，祸害人间。冒充孙悟空？他有这么大本事？本事自然不如那人，不过他本是六耳猕猴，乃四猴之一，不入10类，与孙悟空同音同相，再加上一些变化，极难识破。只是前几日孙悟空被抓，这货不知道，才弄巧成拙，被天兵天将发现捉拿。快，带朕进去看看。玉帝，您怎么亲自来了呀？玉帝，我这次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知道错了，你放过我好不好？饶我一次吧，好不好，玉帝啊？新子啊，一会儿可不可以手下留情，扇得慢一点？我很怕热的，不想变成烤猴啊！也并不像啊，这是他选择的肉身。你变成猴子给玉帝大大看看。别闹了，玉帝，我千不该万不该冒充那个孙悟空啊！我不知道他当了弼马温，成了神仙还这么作，还大闹天宫。那个是他，不是我。让你变就变，快点！妖猴，快变回来！没事吧？是不是足以乱真呢？太像了。那杀吗？不。啊？不，我是说不杀不行。而且那个孙悟空欺朕太甚，朕要亲自行刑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玉帝大人，你要干嘛呀？你可不可以先告诉我，让我心理准备啊？让我但求一次，你不要吓我嘛！温柔一点，我真的很怕疼啊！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少废话！不要啊！不要！哎呀！一会儿你如果敢出声，我一巴掌拍死你！打扫一下吧，已经尸骨无存了。
感谢玉帝不杀之恩。我本来以为这一次死定了，没想到是玉帝你亲自救我逃出升天，好想叫你一声哥哥呀！玉帝哥哥大恩大德，六儿永世难忘。你不用拍我马屁，我不是救你，我只是要跟你做个交易。什么交易？想要活命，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哎，紫霞仙子，哎呀，哎，你怎么会到我的清明湖来了？清明湖主避世雅居，躲得清闲，让人羡慕啊！哎，今天到此一定有事吧？哎，我就是跟一个朋友啊，明天约在这个地方，先到了而已。哦，看你风尘仆仆，定是连夜兼程，看来是个很重要的朋友。咱们俩就别装了呀，赶紧告诉我，是不是你心上人？这么久没见，湖主你还是这么三八？废话，不三八谁来这儿当湖主啊？哎，告诉你，但凡来这儿的人都有自己的小秘密，你就不要藏着掖着了，快跟我说说。哎呀，没什么小秘密，我啊就是觉得现在春色正好，风景宜人，跟朋友来休个假。哎，让你失望啦！看你一脸甜蜜的样子，还说不是心上人啊？啊，你看你准备的这些桌子、凳子还有花啊，水果还都是桃。那个人喜欢吃桃啊？哎呀，你别问了，你再问我走了。不问，你呢，慢慢等啊，等他来了，我自然就知道了。启禀玉帝，月光宝盒确实是臣偷的。怎么是你？你可知道仙家偷盗乃是重罪？臣知罪。那你为何要偷？又为何前来认罪？月光宝盒引起骚乱，此事难以隐瞒。臣知道，以臣一己之力，难以逃脱天兵天将的追捕，不如回到天庭认罪，还请玉帝网开一面。网开一面？这天条王法岂是能轻易戏谑的？臣不敢，只是臣已认罪，还请玉帝宽恕。也罢，你成仙以来一直安分守己，从未犯错。今天，只要你交出月光宝盒，朕可以小惩大戒，既往不咎。可是臣此时并不知道月光宝盒在哪里。什么？你是说你丢了月光宝盒？臣自以为是，弄巧成拙，以为可以使时光倒流。谁想到，非但未能如愿，反而遗失了宝盒。臣罪该万死。朕虽然同情你，但是你的话很难服众啊。臣说的句句属实。启禀玉帝，嫦娥仙子虽然向来安分，但偷去月光宝盒乃是重罪。她虽然认罪，但不交出宝盒，实为知错不改。况且她所说的宝盒丢失难辨真假，就算是真的，也应该寻回宝盒，方为天庭宽恕。臣已经竭力寻找，但无奈一无所获，实在没有办法，才只身返回天庭。那怎么才能证明宝盒是丢了，而不是被你藏起来了呢？
复活。雨帆。